原因会是什么啊？问题问得很好。打鼾常见的原因包括我们的鼻塞，或者是我们的软腭比较肥厚，因为呼吸道狭窄，加上软组织震动，因此呼吸的时候会发出大声的这种震动、鼾声的声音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会对我造成什么影响呢？如果只是单纯的打鼾那主要就是声音的吵杂造成的困扰。例如，有的患者会自己被自己的鼾声吓醒，那有一些患者则是会吵醒他身边的枕边人，造成不得安宁。但是除了打鼾的声响造成困扰之外，如果这个鼾声造成呼吸道的狭窄，已经影响到你的血氧，那这个就是呼吸中止症。哦，原来如此。那如果我有打鼾的问题的话，我可以自己做什么解决方式啊？最简单的方法，你可能可以先试试看，能够稍微减重、运动，那试着翻身侧睡，看看症状有没有改善。那针对轻微的打鼾患者，这些动作可能会让打鼾变小声。但是假如这些动作都没有见效，那很有可能您真的有呼吸中止症，那就建议来到医院，让医师跟这个睡眠检查做更深入的检查跟诊断。